现代人工作压力大，睡眠品质差，容易疲累，导致黑眼圈上升。回到家最希望可以睡一场好觉，但是您确定您的枕头适合您吗？上班族长期使用电脑、手机，无时不刻都在当低头族，肩膀压力越来越重，而选择不正确的枕头会造成您的颈椎受到伤害，让您容易整天肩颈酸痛。除此之外，市面上尽是一堆黑心枕头，再加上台湾海岛型气候全年潮湿，夏天闷热，造成皮肤红肿以及鼻头过敏，这时您还能眼不见为净，继续忽视家人与自己的健康吗？三分之一 Alive 恒温抗菌记忆枕，以专业、品质、细心的形象呵护您与家人的睡眠品质。每一颗记忆棉都是经过严格把关而制成，百分百台湾制造，并通过多国检测及认证，让您的健康和睡眠更有保障。全新研发独特恒温凉感内材，符合人体工学，减少肩颈酸痛，并采用感温塑形技术支撑颈椎不落枕，不闷热，不发霉，更不会产生异味。此外，外层使用天然有机天丝棉布套，更能将细菌隔绝在外，减少细菌增生，达到最舒适的睡眠品质。从此之后，绝对让您夜夜好眠。